开心的时候那样的，不开心的时候这样。古人云：“饭饱食亡。”饭饱食亡，食儿吃饭。我的脑子一下转过。全都怕都说出来了，来把景七八名的，一句儿家乡话不会学。一句儿。一句儿羊吗？又给他交通法了。摁着鼻子，我什么事儿？我们女神，我们女神呢？